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我要来教大家如何正确的吃满汉大餐泡面哦。认真看，先把它撕开。然后把里面的料理包都先拿出来，放到旁边。在加水之前呢，要把这个蔬菜包先给放进去。接下来呢，就是倒水，倒水也要注意，这里面有一个注水线。好，倒到这个注水线的位置，可以盖上盖子。接下来就是最最最重要的环节了，要把所有的料理包都先放到这个盖子上面预热，这样呢，最后泡出来的泡面呢会更加的鲜香。大概会有3到4分钟的时间，那我们接下来玩一个游戏吧。我们来介绍一下，就是我们这个游戏是你画我猜，然后呢，我这里会画一些简单的画，然后夏老师来猜一下这个这句诗是什么。好，没问题。那我们现在开始来听歌。啊，好。五个字。啊，举头望明月。酒，酒，可以过，我们过吗？什么酒？月。天哪，先过吧。竹子。这儿东西南北风。黄鹂鸣翠柳，不是鸳鸯。在天愿作比翼鸟，真的。第一个我想起来了，举杯邀明月。一个字，这是什么？这是书中自有黄金屋，对不对？哇，好厉害！六个字，小桥流水人家，小桥流水人家。好，最后一个啦，来看看，这是吗？3厘米。时间。一寸光阴一寸金。好，游戏终于玩完了，那时间也差不多了，让我们来看一看啊。打开之后把料理包都放进去，哇，
这个肉还挺大的。好香啊。这个是萝卜包。果然加热是有用的，所有的这些汤汁都流出来了。高汤包，哇，好浓好浓。这么一大坨的肉。